杨坚和宇文邕在太师府中谈话，杨坚得知当年独孤信自刎的原因，两人难得地敞开胸襟坦白直言，杨坚愿意交宇文邕这个朋友，肝胆相照。另一边，伽罗和春师在宫中已经是焦头烂额，伽罗无法联系杨坚，宇文护又不肯出手相助，无奈之下，伽罗只好找来几个宫女为般若接生。般若经过一番生死挣扎，终于诞下了一名男婴，可他却忽然血崩，脸色惨白，命在旦夕。伽罗焦急地面然敲响景阳钟，同时火速告知宇文护般若血崩病危。宇文护此刻正在为了白天的事情头疼，经闻般若血崩，赶紧带着太医来到宫中。经过针灸，般若的血崩终于止住了，太医却私下里向宇文护禀报，由于哥叔一直下毒，皇子最多只能活半个时辰，而般若也会受胎毒影响。宇文护面如死灰，他怎么也没想到哥叔会如此阳奉阴违，随后将曼陀召进宫来，让姐妹们最后团聚一次。此时此刻，般若虚弱地躺在病榻上，他很了解自己的身体状况，知道命不久矣，便将身后事托付给宇文玉和伽罗。随后曼陀进前，般若将宇文玉派出去，最后一次教育起自己的妹妹们，等到自己离世，就把财产平分给两个妹妹，希望他们以后守望相助。在最后的弥留之际，般若准备见宇文护，他要利用这个男人的爱意和不舍，求他以后对宇文玉等人网开一面。于是般若换上大红色盛装，悲悲戚戚地依偎在宇文护怀里，回忆着彼此初次相识的场景。般若的泪珠滑落，他声音颤抖，请求宇文护以后立自己的孩子为太子，善待独孤一家，让宇文玉也平安终老。宇文护想再问一句，在般若心中究竟是爱自己还是宇文玉，可是般若再也没有力气回答，闭上双眼。风吹乱雨滴，也吹乱我的心。般若你醒醒，般若，般若，却换一生，般若，为君一生情。当一切整顿下来，宇文玉在朝堂上宣布自己准备把大权和虎符都交给宇文护。下朝之后，宇文邕夸赞宇文玉此举做得好，趁着宇文护心有愧意向他示弱，也不枉费般若临终前的一片苦心。另一边，杨坚安慰伽罗，无论何时自己都会陪在伽罗身边不离不弃。这时东曲忽然来报丽华生病了，欲知后事如何，请登录腾讯视频搜索独孤天下速看版。